随着我们日常生活条件的不断改善，脂肪肝的患病率也是越来越高，就和很多人饮食上摄入过多的脂肪有直接的关系。饮食上摄入过多脂肪，身体不能分解，便会在体内堆积，导致患上脂肪肝。患上了脂肪肝，应该吃哪些食物缓解病情？一、燕麦。燕麦算是一种粗粮，里面含有丰富的粗纤维，对促进新陈代谢、改善肠道环境很有帮助。多吃燕麦可以加速人体的新陈代谢，快速的清理掉体内积聚的垃圾的，减少脂肪的堆积。而且燕麦的这个功效有助于减肥，吃了燕麦也会容易产生饱的感觉，可以用来代替主食。二、大黄。大黄对通便功效极佳，大黄是一种中药材，多吃大黄有益于促进人的新陈代谢，使在血管、肝脏处堆积的多余的脂肪快速的排出体外，对于降低血脂、降低心脑血管疾病发病率的功效很好。三、枸杞。枸杞中含有一种重要的物质，这种物质就是甜茶碱。甜茶碱这种物质广泛存在于枸杞的果实、叶子之中，对于调理肝脏的功能具有很好的作用。它的主要功效就是防止多余的脂肪在肝脏处聚集，有效的防止患上脂肪肝。四、蜂蜜。蜂蜜的作用主要是对已经受损的肝脏细胞具有比较好的修复作用。此外，蜂蜜中含有很丰富的营养物质和各种微量元素，对肝脏的正常工作供给能量。五、海带。海带中也富含一种有效避免脂肪肝的物质，牛黄碱。它的功效与枸杞中含有的甜茶碱类似，它的作用主要是抑制人体吸收胆固醇，从而降低血脂和脂肪在肝脏处积聚。此外，海带中含有的粗纤维能够促进消化排泄，改善肠道环境。六、胡萝卜。胡萝卜一方面含有大量的粗纤维，可以改善肠道环境，促进胃肠的蠕动和消化，从而降低血脂。另一方面，它含有的胡萝卜素能够防止氧化反应的发生，从而减少氧自由基，有效的降低脂肪肝的发病率。脂肪肝是一种富贵病，不如预防，需要在日常生活中注意合理的饮食，多吃水果蔬菜，严格控制脂肪的摄入，尤其是肥胖的人更应该要严格注意，多吃上述的几种食物，少吃大鱼大肉，避免暴饮暴食，长期坚持就能有效的避免或者改善脂肪肝。此外，提示大家，炎热的夏天更应该注意少吃夜宵，少吃烧烤和啤酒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